平潭的朋友大家好，我是莫西子诗，我们是和乐队。第一次来平潭的影展，我的先生在这儿拍过特别好的电影，叫《守岛人》。这一次我唱《匆匆》，知了知了3天和不要怕，这2个是我的母语歌曲。西北出来的乐队，然后跟最东南的大海结合在一起，应该是非常有趣的。这个名字风大又怎样是非常好的一个。风很大，不变方向，让人有无尽的想象吧。平潭风大浪大，所以电影嘛，其实也可以从这边出发的。